18位诈骗犯从泰国被遣送回台，这是今年7月台湾与泰国警方合作破获的诈骗案。嫌犯落网就怕违法资金已经透过洗钱难以追查，让台湾蒙上诈骗王国的丑名。为此，行政院长赖清德邀请跨部会以及产业代表一起宣示洗钱防治的决心。台湾是亚洲第一个通过洗钱防治法的国家，行政院成立一个院级的洗钱防治办公室，针对洗钱防治法不足的部分，我们重新做出修订。去年来看，我们在新的刑法的没收新制从7月1号施行到现在来止呢，我们目前我们的检察机关已经查扣了超过600亿。今年洗钱防治法以及资恐防治法都已经完成修正，像是到银行开户超过50万就要做客户审查，出入境携带超过台币10万或美金1万也要确实申报，就连上银楼买超过50万的黄金珠宝都需要出示身份证明。含50万以上像的黄金钻石或是像饰金的话，他会请你出示身份证明。最重要的是民众要配合，你不要说干你什么事。迎接明年11月的洗钱防治相互评鉴最后一轮，台湾做好万全准备，希望金流秩序更透明，提升国际形象。记者谢耀真、张文瑜台报道。